11月1日，浙江杭州，易烊千玺出席某品牌活动，他身穿红外套，身材挺拔，帅气有型，笑起来露出梨窝，超可爱。他还深情告白粉丝，出道以来给我力量的是我粉丝，感谢他们陪伴着我。粉丝纷纷激动表白，太帅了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